Hit FM 联播网，北部 FM 107.7，台北之音广播电台，中部 FM 91.5，中台湾广播电台，南部 FM 90.1，高屏广播电台，宜兰 FM 97.1，中山广播电台，花莲台东 FM 107.7，东台湾广播电台 Hit FM。你现在收听的是 Hit FM 联播网，我是你们的教不会 DJ 安普。大家好，今天的节目呢，选了比较多这个我自己很喜欢的国内乐团，然后配着其实我平常就是觉得在同样一个心情状态下，其实也会放的国外的创作者的作品。那你现在听到的第一首歌来自于田美浩的《航向树冠层》。来自于国内的乐团田美浩《航向树冠层》。那我自己平常开车的时候，很常很常把这张 EP 就是无止境的在车上循环这样。那有兴趣的人其实可以在开车或者是需要一点心流。有人知道心流是什么吗？这是我这一阵子学到的一个名词，意思就是说，你有没有发现，比如说好，你有时候其实想要缝一件衣服。然后为了要把针穿进，就是把线穿进针里面，你会很认真的，其实就是在做这件事情，以至于就算你穿了五分钟，感觉上其实也只像是一下子。也就是说，当你非常专注的在做一件事情，以至于忘了时间的时候，这个状态其实很像冥想的状态。那，对，为什么讲到心流呢？意思就是说这个。我觉得田美浩的歌曲常常其实会给我在开车或者是在工作的时候这样的感受。那所以其实我很喜欢能够一直循环或者是想要让我一直循环下去的歌。
那你现在听到的这个乐团呢，是我自己平常在家里面很常放的一个乐团，他们是 Junip， 然后他们，我那时候买他们黑胶的时候，他们的封面画得非常非常非常的美丽，然后但他们的创作主脑，也就是他们的主唱，自己本身就是一个很多年来其实也很受另类摇滚跟另类民谣的乐界的那个乐迷喜爱的创作者，他是 Jose Gonzalez， 对，然后他是我很喜欢很喜欢的歌手这样子。那你现在听到的这首歌，是他后来组的一个新的乐团 Junip 的 Tide。
你听到的是来自于Junip 这个乐团的一首歌曲 Tide。 那节目的第一个阶段的第三首歌我想要介绍给你们听的是这个乐团跟他的同名单曲 Pitch Pit。Around the world.
world, listen up to the station called Hit FM. We got a lot of great music all day, yeah. 只想听音乐。您现在收听的是 Hit FM 联播网，我是教不会 DJ 安普。那第二个阶段我们要听到的这首歌是我特别选的，因为我知道他们最近要来台湾了，然后他们其实前几年也有来过台湾两次，然后这个所以我非常期待今年能够终于有机会看到他们的演出，因为前几年我都比较没有时间，我刚好都错过了。他们是 Phoenix 乐团，凤凰啊。然后这首歌是我自己私藏的，时不时就会拿出来听的一首歌，这个叫 2110。 如果你在 YouTube 上面要搜寻的话，你要打英文字，你不能打数字，你才搜寻得到这首歌。我最早听到这首歌的时候是在一个合集，它是 Love Cartier， 就是 Cartier 这个品牌他们做的一个所谓的这个跟爱有关的主题的收录的一首 Phoenix 的歌，然后那也是他们很特殊的合作。我记得那个合集里面还有方大同，那所以这首歌就后来从此就是我时不时都会拿出来听听看。我觉得它比起 Phoenix 后来的所有作品，这是一首非常特殊的小品，但是我觉得结构处理得很好。那喜欢 Phoenix 的朋友应该其实很喜欢他们的现场，因为感染力非常非常的强，所以对，我问到了4月27号在 Legacy Max 7:20就开始了，因为还有这个我很喜欢的女孩与机器人 Rain 跟小珍在黄小珍在当 DJ， 那天晚上欢迎我们一起去跳个舞。然后谢谢 Phoenix 来台湾，我们来听听看这首 2110。
接下来你听到的是国内的乐团，这是我的好朋友，然后但除了是好朋友以外，我也是他们的乐迷。你听到的是 Little Shy on Allen Street， 然后这首歌叫 Canvas， Canvas 的意思是帆布。那 Little Shy on Allen Street 是一群我觉得很有才华的人，那尤其他们的主唱我都叫他大伟哥哥这样子，然后每次看他们表演我都会有一种能活在这里听音乐真的很好很好的感觉。他们前阵子才在那个台北的 The Wall 有表演，然后也才刚结束他们的巡回，不晓得他们下一次会启动表演又是什么时候，但是我觉得他们是一群天天都活在音乐里的人，所以相信他们很快就会又有新作品了，大家来听听看。是来自于 Little Shy on Allen Street Canvas。 那这个阶段在进广告之前我们要播的最后一首歌是来自于 Kudasai Beats The Girl I Haven't Met。 Kudasai 很有趣，我特别去查了一下这个单字，就因为这一看好像其实就是日文。那有人知道 Kudasai 是什么意思吗？也就是说请帮我，请给我怎样怎样怎样这样。那我查到的例句就是やめてください，请不要给我这个，或者是请不要这样对我呀 ，nai 这样子 ，nai 这样。那 Kudasai Beats， 我觉得这个团名，如果你知道这个意思的话，就会觉得很可爱，这样子，请就给我这样的 beats 吧，这样子。那所以我们来听听看这首歌《The Girl I Haven't Met》。Thank you.
你现在收听的是 Hit FM 联播网，我是你们的 DJ 焦不慧安普。我要先少少的讲讲话，然后我要介绍的是我台湾最喜欢的乐团之一烟圈，这首歌叫《想念》。
来自于烟圈乐团的想念。那这个阶段的两首歌其实我都先介绍，然后我们在最后一首歌的时候再一起来聊我很喜欢的这两个乐团。你现在听到的是我在 Bandcamp 上面特别找来的一首歌，然后也是我的好朋友，然后何明跟尊龙他们组过的一个乐团 Can't， 然后这首歌叫 Skin。来自于我在 Bandcamp 上边就是很常听的一个乐团 Can't， 然后他们的单曲叫做 Skin， 其实也不算单曲，因为他们其实没有发行过，然后也只有把自己的歌曲丢在网络上这样子。那但这首歌一直都是我的所谓的一个心头好，就是我每一年就是只要是一个人工作或者是车上或者是行进中间，我几乎随身都会带着这首歌这样。那来到了这个你现在听到的背景音乐是来自于张悬的《无状态》，那我们就案例其实可以就是在这个这么大方的女歌手愿意把歌借给我们来聊天的时间里面来聊聊前面的两个乐团哈，因为前面两个乐团的歌词啊跟编曲我都会觉得舍不得在里面多讲一些话。你听到的第一首歌是来自于烟圈的想念，那这个版本非常特别，因为它其实还没有公开过。那有在听烟圈乐团的一些听众应该会知道，这就是他们表演的时候可能才会有的曲目。但在很多年前，其实我在女巫店当音控师的时候，那时候其实烟圈乐团每一次来演出应该就是我最幸福的周五或周四的夜晚这样。因为他们，我记得当年他们还有一些曲子叫做比如说心脏停止游戏，然后他们中间表演前都会介绍一下心脏停止游戏是什么，还有他们的一些感想，就很特殊这样。然后他们有一些歌曲写的以另类民谣来说奇异的好听，然后可是他们其实很少为了要发行作品所以像个
把它当作正职一样在录音啊，或者说在经营巡回演出，所以能每一次能够知道他们表演的消息，对我来说都像是这个台北市如果是一个电动游戏的城市的话，就是那里突然出现了一个彩蛋这样子，就会想尽办法跑去那个地点，为了就是可以把彩蛋给要下来这样。所以有兴趣的人可以关心一下乐团的动态，或者是他们偶尔会突然蹦出他们突然要表演的消息，然后通常都是在一些很特殊的小地方，然后但这些小地方不管你去喝杯咖啡或者是去参加他们的算是小小的活动，我觉得都是人生非常特殊的事情，至少对我来说 那让生活再也不一样这样子。那想念的话，其实当年我在音控师的这个时光里面，自己每次听到都会屏气凝神，然后觉得好美的一首民谣曲子的歌曲这样。那第二首歌呢是来自于 Kent 是两个我自己觉得啊，他们的存在就是音乐的两个家伙，他们做了一个非常短期的组合。那有在使用 Bandcamp 的乐迷应该就知道，其实上面有很多很多各式各样创作者，然后各式各样形态不一，然后不一定是乐团，也不一定是所谓的 solo artist， 有时候他们其实真的就是比如说像我跟我的朋友做一个 demo， 我们都可以取个名字然后丢上去这样子。那但 Kent 这他们取的这个团名，然后那个阶段留下来放在网络上面几个 demo， 都是我觉得这个听不腻，然后每次想到其实都会希望可以随身拥有的歌曲啦，至少在我的听音乐的时光里，这样子的私藏作品应该就是这个听音乐对我来说最隐私，然后可以收留最多心事的一些歌曲这样。那所以欢迎大家去 Bandcamp 上面找找看这个乐团，叫 Kent， 我不行你不行不行不行的那个 Kent 这样子。好，那我们广告以后再回来听我们这个阶段的最后三首歌曲。现在收听的是 Hit FM 联播网，我是你们周日晚上11点到12点的特约 DJ 焦不会安普。你好，我是安普。那接下来我们要听到的这首歌，是我这几年时光里面很喜欢很喜欢的一首歌，我好像也有在演出的时候介绍跟翻唱过。他们是来吧贝贝，这首歌叫《变化》。用力表的光芒染红了穹苍。来吧贝贝，
这首歌《变化》是这几年我最喜欢的一首小品。这样，我听过，贝贝就是贝龙曾经说过，《变化》应该是他所谓的就是这个。他哪一天如果要告别这个世界的时候，他会很希望能够在一个仪式上面放的一首歌，然后所以就足以显现这首歌在他心里的分量，跟他其实在写创作的时候的感情。那所以这首歌其实对我来说也很深，非常也有可能是我告别这个世界的时候还希望能够唱给某个人听的曲子。这样，那现在听到的是我很喜欢很喜欢的创作歌手，他是 Ben Howard。 我觉得可能台湾还是有很多很多乐迷知道他，这样我非常非常希望台湾有任何这个神通广大的人可以把他这个绑架来台湾表演给我们看一次。这样，他如果有表演我一定会去追。这样子，那你现在听到的这首歌叫做 Under the Same Song。 Now hold like a childWidow of the sea, I hold these arms around you, walls around me. Will you be there when the day is done, or will you be there under the same sun? Now you're not to turn these things around, but I learned from you. Oh, I made these plans with you around.来自于 Ben Howard 的 Under the Same Sun， 有兴趣的人可以去拿更好的音响，或者是说就去买，你知道吗？买这个原曲来听听看。然后，因为它里面其实用了一些环境的音效，然后你觉得它就是这个，我觉得它混音处理的非常好，非常值得
用 MP3 或者是 YouTube 以外的方式去听一听这样子。好，那时间到了，我们最后一首歌，然后你现在听到的乐团是来自于 Alabama Shakes， 就是这几年爆红非常非常生活的一个乐团，在各大音乐节他们应该都处于这个大家都会想要去听的乐团，然后他们是非常纯正的这个美国南方这个纽奥良出来的这个蓝调草根音乐的这个所谓的新世代希望这样，然后他们的每一场 live 都非常有魅力。那这首歌叫 This Feeling。除了今天听广播的听众以外，我们等一下其实广播的节目其实也会在 YouTube 上面重新播放一次，然后曲目好像也会公开在上面给大家搜索，所以欢迎大家如果有听到喜欢的音乐，然后在我来当 DJ 的这个阶段，在这十集里面都可以去找一下这些我觉得很特殊然后是我自己精心搜刮来的音乐，我觉得能够介绍给更多人知道在台湾比较我也会比较不孤单这样。对，那最特别的是现在即将要12点了，然后今天是25号，26号呢是我自己这几年就是这么亲亲密密的 Hit Event 他们的20周年生日快乐。然后除了要谢谢在做音乐或是当歌手的时光里 Hit Event 总是陪伴着我私底下跟工作里面觉得就是给我很多安慰跟鼓励的时光，不管是 Hit Event 里面的人还是 Hit Event 电台的存在，都让我觉得听音乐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然后所以我在这里要深深的祝福 Hit Event 生日快乐，然后希望你的20岁过得比我自由，比我快乐，然后比我更野一点，然后野到全世界的音乐都可以在 Hit Event 听得到。然后生日快乐，然后也祝大家今天晚安，我们下一集见哦。If I wanted to